离婚5年了，这个家一点都没变。看来我这个前夫过得也不咋地，不知道孩子过得怎么样。哎，前面有人洗衣服，过去看看。妈，儿媳妇儿，你回来了。是你？你现在叫我妈不太合适吧？你可别多想，我就是想回来看看朵朵。朵朵啊，她上学去了。那刘浩东呢？他上班了呀。那我在这儿等着他。哎，你，你呀，还是别等了。赶紧走吧。那不行，我好不容易来一趟，怎么着也得让我见见女儿吧。妈，我回来了。刘大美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回来了。你来有什么事儿？我来看看我女儿啊。看看你女儿？咱俩已经离婚5年了，那时候你怎么不来看？你女儿已经把你忘了？不可能，你是不是在女儿面前说我什么坏话了？没有，绝对没有。天底下没有哪个孩子可以忘记自己的妈妈。刘大美，我实话跟你说吧，我已经结婚了，上个月刚举办的婚礼。好啊，还给女儿找了个后妈。找个后妈怎么了？我们已经离婚5年了，我还不能再婚了？那行吧，现在你已经找到新欢了，孩子我必须带走。带走孩子？那绝对不可能。孩子在这儿待得好好的，你干嘛要带走啊？因为我不想让孩子过有后妈的生活。刘大美啊，你能不能别一口一个后妈的叫我了？我现在的妻子对朵朵很好，而且她也答应我了，会好好照顾朵朵的。他们俩现在相处得很开心。当初离婚的时候你怎么说的？你忘了吗？孩子还那么小，你就扔下他不管了？这5年，你可知道我是怎么过来的吗？现在倒好了，孩子长大了，你却回来要孩子了。我跟你说吧，你啊，连想都不要想。大美啊，既然你跟东子都已经结束了，就不要互相为难彼此了。孩子呢，我们会照顾好的，等他再大一些，我带着他去看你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我求求你了。那行吧，都是我的错，是我当初太任性了。我，刘浩东，我们复婚吧。复婚？你开什么玩笑？我刚才不是已经跟你说了吗？我上个月刚举办完婚礼，我现在的妻子今天正好回娘家了，改天我可以介绍你们俩认识一下。那你能不能借我点钱？能不能借我点钱？借钱啊？借钱可以。这个银行卡里面有18万，你拿着它，赶紧走吧。谢谢你啊，那密码是多少啊？密码是朵朵的生日。好，那我先走了啊。
儿子，你怎么给他那么多钱呢？妈，你放心吧，我给他那些钱啊，他一分钱也花不了。密码是女儿的生日。女儿生日哪天来着？哎呦我的妈！